陈先生这家餐饮店开在应力惠德隆杭州奥体印象城负一楼，租赁面积28方，主要做日式餐饮。店铺是去年9月底开始租的，租期1年。主要是看好这个商场，因为萧山奥体这块只有这一个商场嘛，然后也觉得印象城不错，然后它的应该大牌子管理能力应该是很强的。店里的成本的话，大概要四万多这样的，然后。如果是这样情况，在这个地方经营的话，至少达到5-6万才不亏本。上个月的话，大概也就4万块，这个月也就3万块吧。陈先生介绍，包括租金、物业等费用，一个月要给商场近2万。他还在其他商场开店，对比一下，他说这边明显要冷一些，直接影响了店里的生意。小孩子想在这吃，然后大人说，不行，在这儿太冷了。然后很多顾客也反映，我们说，问顾客说你是堂食啊还是带走啊？他说。顾客说你这么冷，让我再坐在你这儿吃吗？陈先生有一个测温计，室内温度显示只有10多度。陈先生说，温度问题之前向商场物业反映过，但是一直没有明显改善。他觉得主要问题是因为商场漏风，正常是错开的，外边那层有门帘，然后里侧这层有门帘，现在它也没有门帘了。这个门帘应该是有磁吸的，看现在这种就是风直接往里吹，就往里吹，根本就挡不住任何风。那边是停车场，就里边风很大，会吹进来的，所以这个门如果要关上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现在它不能自动关，理论来讲，应该这个东西你推开之后就会弹回去，但是现在回不去。陈先生拿了一张餐巾纸放在防火门门口，你看这个纸巾啊，一个商场里边纸巾可以吹得这样的风是非常非常大的啊。这个风吹着很动手，我现在拿着都很动手。如果要不解决这个贯通的问题，你开多大都没有用。稍远一点，那就凉了。这边是非常冷的吧？那肯定会影响的了，因为靠这个门口进进出出的，这边太冷了吧？记者找到商场物业，现场的工作人员介绍，目前商场的空调都在全功率开放。商场的这个配重是已经加到最大了，但这个情况和我们商场的情况有点不一样。因为它那个。门口啊，它是敞开对外的一个平的大门口。B1的下是个下沉式广场，那个风是往下灌的，所以那里的风会很大很大。如果再加重的话，它会直接掉下来。所以我们没办法再加配重了。就是没有配重可以，那磁吸为什么可以没有？这个情况的话，我会跟我同事再反馈一下。这个门之后呢，我跟同事再说一下吧，因为。上周我们其实给出个解决方案，但是我们自己无论是采购啊，还有什么，都可能要需要个流程。就是每个月都在亏钱，然后你们还催我交房租，我觉得你们正常应该给我免房租。这个事儿是我们，这个事儿我不能给您任何答应，但是也希望您能理解吧。现场工作人员表示，会把陈先生的诉求向公司反映，争取尽早把事情解决掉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